艺人大 S 今天出席了时尚品牌的开幕剪彩活动，当被外界问到她婆婆张兰资产遭到冻结，还有中国大陆富少揭露她遭到家暴等事件，她脸上始终挂着笑容，淡定回应。 身穿黑色开叉短裙，大秀美腿，艺人大 S 出席时尚品牌开幕活动，心情看起来很好，一点也不受最近的负面留言影响。面对媒体提问，婆婆张兰财产遭冻结，大 S 也淡定回应：我家里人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一定会陪他们一起面对。那我婆婆的事情，我也不太方便多说，因为毕竟，她是一个比我更成熟的一个企业家，所以她应该会比我更 成熟的处理这个事情，所以我不便带他回答。先前大陆富二代王思聪在微博爆料，大 S 因为婆婆破产的问题哭晕在厕所，还说大 S 遭老公汪小菲家暴，两人貌合神离。不过大 S 最近却常常在微博 po 文放闪与老公的亲密合照，两人看起来感情甜蜜。大 S 还大赞老公贴心。我每次在犹豫不决说，老公你觉得这个我要不要买的时候，他都说买。就是居然会有一个人比我更爱买。 所以都是老公买单，都是老公买给我。我有时候自己拿卡出来，想说不好意思，老是让他买，然后他都会冲到前面去把他自己卡拿出来送给我。谢谢老公。大 S 透露，看到王思聪的冷嘲热讽，老公会生气。不过大 S 自己却是不痛不痒，她也劝老公不要再打无谓的口水战。UDN TV 陈君杰、施成如台北报道。